虾仁徒步旅游的时候，竟意外的穿越到唐末时期，可他却丝毫不知情。糟糕，水壶空了，指南针也坏了。妈的，再遇不到人，我只怕真要洗在这里了。这个可怜的人，如今已经烂得没一点肉，看来已死了不知多久了。好奇心发作的虾仁小心翼翼地打开弹笼，里面掉出一个像圣旨的卷轴和鱼形令牌。大唐建中2年，唐朝。打开圣旨读了2遍，大概了解是在表彰一个叫郭昕的人，任命他做安西大都护、四镇节度使，同时诏令他麾下的四镇兵将升迁7资。我不会也和他一样死在这里，等1000多年后又有一个倒霉鬼来发现我吧。就当马上晕倒的时候，他看见远处一伙面目狰狞的外族人，正骑着马，拿着刀剑在屠杀一群穿着中国古代服装的人。是幻觉吗？还是海市蜃楼？就在他愣神之际，冲出了一队古代骑兵。这不是幻影啊！虾仁吃力地睁开眼睛，2个50多岁的老兵在打量自己。特使，你醒了。什么特使？你们是谁？尊驾不是长安来的特使吗？长安，好古典的叫法啊！那个城市现在不改名叫西安了吗？尊驾不是特使，那这圣旨如何会在你身上？我看特使也许是累了，身体还没恢复，所以神志有些模糊。凡儿，你留下照顾特使。难道他不是特使？可他说的话是华言呢。华言是华言，可他的口音不对。虽然不对，但也不是胡音。咱们大唐幅员辽阔，方言众多，或许他是什么地方的人。你叫粉儿，我晕了之前好像对你……哼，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爹，他好像全醒了。年轻人，你究竟是不是长安来的特使？我才醒来，你们就忽然问这问那的，我倒想问问你们是谁？还有我的东西呢？哎呦，我等只想着辨明他的来历，可特使也得知道我们的来历，总不能碰到谁都和盘托出。是，这位郎君老朽叫郭师道，这位是杨定国，这个是我的儿子郭洛和女儿郭汾。等，你告诉我这一堆名字有什么用？我根本就不认识你们。郎君说的是长安来的人如何能够晓得我们这帮人的名字？不过郭昕这个名字，郎君应该知道吧？郭昕有些熟悉啊，安西大都护、四镇节度使啊。郭昕是老朽的祖上，我们这些人都是安西四镇兵将的后人。难道我穿越了？看来特使还是不信。洛儿把先祖留下来的鱼符将出来。特使果然认得鱼符。我郭昕公当年曾派出15波使者向长安发出奏表，可是一直等到四镇相继沦陷也没有回音。我们在西域苦苦守候，为的就是等到这块鱼符，还有这道圣旨。郭昕公逝世之后，我们四镇后人仍然不肯绝望，直到今天。不好，回纥人找到这附近了，我们得赶紧走。郭洛牵来一匹高头大马交给虾仁，特使请快些上马。众人翻身上马，一气呵成。跑出一段后，众人却纷纷停住，只因虾仁还呆呆地站在原地。特使，快上马走啊！回纥人来了。完了，我就在草原旅游时骑过马，还是驯马师牵着慢慢走，这不是废了吗？郭汾走上前，指着自己的背后。我标记了一辆载具，上来。虾仁有点不好意思看向郭汾，但回纥人越来越近，只能赶紧上马。众人疾驰而出，马背颠簸剧烈，摇晃中，虾仁下意识抱住了郭汾，触手紧实柔软。不好意思啊，这马背太颠，又没地方扶。郭汾脸颊泛红，却没说话。跑出10几里后，身后马蹄声愈发急促。虾仁回头看见5、6个胡人骑士追来，服饰和之前的胡人一样。把那5人解决掉，不能被他们粘着，不然我们跑不远。是。众人前行了5天，最终抵达新岁邺城。此地规模不大，仅能算作城寨。好了，这下完全把回纥人甩掉了。终于能松一口气了。说来惭愧，我等守卫国土不利，安西四镇相继沦陷。这新岁邺是我们大唐在西域最后一个据点了。大唐在西域最后一个据点，事情比我想象的更麻烦。虾仁正要随郭师道进城，城头瞭望塔忽然响起警戒牛角声。是敌袭，大家快进城！众人登上城头后全都怔住。远处高地上，
3列回合骑士一线排开，南北延伸2里许。这怕有2000骑兵。我们中计，根本没甩掉他们。他们不是半路袭击，而是为了追着我们，找到新碎叶城。城内除去老弱妇孺，仅有不到800作战部队和几百名壮，而敌军有2、3千骑兵。唐军虽据土城有防守优势，但土城防御力能否抵消兵力差距，仍是未知数。你怎么了？我没事。回合骑兵派出一队轻骑试探逼近，攻防大战一触即发。不管哪里出了岔子，先熬过眼前这场危机再说。他们和我同族同源，还是他们口中的特使，此刻必须同仇敌忾。回合骑兵冲向城东左间，郭洛与杨一各率30名弓箭手，分别赶赴东左间、东左井城墙。嘿，特使叔叔。说话的是郭汾14岁的弟弟郭便，他手持圆盾守护郭师道，见虾人闲置，拔出横刀扔了过去。给你刀。虾人接过沉重的横刀，这绝非玩具，而是染血的兵器。爹，敌人欺进南右间了，我们那边人少，要不要出动御后营？你给我闭嘴！南右间的警戒声不断。这些回合人在等我们战力耗尽，到时找准薄弱环节猛攻，唐军就没了分兵回旋的余地。我去帮忙。郭师道想要叫住他，可虾人却已跑远。城下300多名回合女兵兵连珠箭发，箭雨密集，百姓们数盾抵挡。就在这时，一名回合兵趁防守空隙爬上城墙边缘，挥刀捅来。虾人举刀劈下，正中对方头颅。小心！这就是战争，没有仁慈和犹豫的余地，不杀敌人，自己就会死。虾人回过神，见右一只手攀上城墙，毫不犹豫挥刀剁下，斩断对方手掌。虾人手持血淋淋的横刀，巍然站立，吓得城下的回合人纷纷退去。夜色降临，虾人随众人退下城墙，妇女备好饭菜，味道粗劣，多是干粮配水。让他意外的是，燃料竟是黑乎乎的液体。这是石油。当初我们在城北打井，没打出清水，却喷出了这东西，所以就将来烧了。果然是石油，这要是在现代，这么浅的油田足够衣食无忧了。将士们刚跑到城墙，回合人却已经撤走。这群回合的杂碎，今晚肯定还会来骚扰。你2人各领200人，轮流守夜，余人休整，非敲响战鼓，无需应战。是。这一夜，虾人辗转难眠。碎叶城守得住吗？就算守住了，我又该怎么办？我只是冒牌特使，真特使早就死了。郭师道他们那么期待我带来长安的消息，我说了实话，他们该多失望。唐军士气也会受打击。先暂时顶着这个身份吧。次日天蒙蒙亮，击鼓声响彻全城，他立刻跑到正东城楼。特使，你是书生从容，对吧？他肯定看出我没武艺了，把我归为文官也合理。若是如此，那还是请特使到城中暂歇。这等打仗的粗活，就由我等来办。待打退了回合人，我等再给特使接风洗尘。不，我不歇息。虽然我是个书生，但我愿意和众将士同生死，其进退。不会打仗，我就学着打仗。郭汾等人齐声喝彩，士兵们士气大振，纷纷赞叹：咱们长安来的使者，气势就是不一样。我不是真勇敢，只是怕身份败露，和你们并肩作战，培养感情。就算日后穿帮，也未必会为难我。可是，不用说了，我纵然本事不济，给大伙儿打打气也是好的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请特使监军。郭师道拨了一伙士兵给虾人当禁卫队，这10员士兵就请特使灵活调动。安排完所有事情，郭师道带领士兵与回合人发起正面进攻。你们不要管我了，快去帮忙迎敌！看来只有我先冲上去，他们才会跟着行动。我操！杀！快撤！回合人连续2天都是雷声大，雨点小了。你看是明天还是后天？只怕是明天吧。那你看挡不挡得住？只怕
有点悬。回合人退去以后，暗夜又变得很静，人没动，但思绪却在飞。忽然有些想家了。尽管知道自己是误入了某个时代，这一生怕是再难回去了，可想到了家，还是自然而然地面向东方。月鸟朝南枝，虎死必守丘。如果有机会，能回去吗？特使大人，您还没睡呢，正好，郭令公有请。虾人一眼望过去，见这些人都是日间战斗时冲在最前面的将领，见到了他个个都起身迎立，不只因为虾人是特使，更多是白天的表现赢得了他们的尊重。特使大人，郭令公。虽然大伙儿应该都听说了虾公子的身份，不过这2天一直没工夫跟大家正式介绍，这位就是长安来的特使虾人虾公子。见过特使。大家客气了。本来是想等敌人退去，再摆开香案，请出圣旨与新的鱼符，由钦差当着全城军民的面宣读诏令。但现在虾公子，这圣旨和鱼符你收好，等以后有机会，我们再重摆香案接旨。粉儿快带虾公子进密道。密道？什么密道？干嘛要进密道？我们在城西有条密道通入城西山中，山中有个隐秘的寨子，葫芦们部署此间地形未必找得到，只要躲到葫芦散去。等等，为什么要躲到葫芦散去？哎，夏公子，你莫再问了。不行，你不说个清楚，我不走。是不是岁月守不住了？可是我看这2天胡人也没占上风啊。虽然他们还有1000骑兵未出动，但咱们的200-300预备部队不是也还没用吗？好吧，反正还有一点时间，我就将形势跟特使说说。但说清楚之后，特使一定要走。你先说。咱们大唐留在西域的移民，这些年真是过得很苦。自从4镇陆续被攻陷，葱岭以东被回纥、吐蕃侵占，留在那里不是为奴就得反抗。反抗失败，便落得个被屠杀的下场。葱岭以西被大食窃据。在这里，大食国的国主又对我们下了3道命令。第1道禁武令，严禁治下所有唐民习武和持有兵器。第2道改姓令，要我们改掉祖宗的姓氏，用胡族的姓氏。第3道毁宗令，说我们祭拜祖先是偶像崇拜，要毁掉神主牌，不准祭拜祖宗，只能信仰他们的真神，否则杀无赦。这些俘虏真是阴毒，他们这么做是要叫大唐移民忘掉祖宗，甚至忘掉自己乃是炎黄子孙。3禁令发布以后，有些汉家子弟撑不下去，改姓的改姓，毁宗的毁宗，又和波斯人、昭武人乃至回纥人联姻，慢慢都胡化了。主干一倒，诸族变散。当然，也有宁死不肯忘祖、背弃华夏的，这些人就惨了，有的成了弓奴、农奴，有的直接被屠杀。还有我们这批不肯臣服的人，侥幸未死，更不甘为奴。4镇沦陷后，我们从疏勒山谷的小军镇一路西迁，想回中原却无路可走，只能逃到回纥人管不到的地方。几百人在此代代繁衍，靠祖宗传下的技艺军制，种田牧马，练兵造器，守着这座碎叶城。但凡听说哪里有未忘祖宗的唐人，我们就豁出性命去接。西域本就是边荒，这里更是边荒中的边荒。几十年里，回纥人顾不上，我们才得以苟存。可这几年四处接应唐人，终究是被盯上了。2000骑兵或许能挡，但后续兵马会源源不绝。胡虏最怕大唐声威重振，定会赶尽杀绝。2000人打不下，就派2万、10万。回纥空闲之士10余万，我们根本抵挡不住。这座城池的末日，怕是快到了。可我大唐男儿，宁可立而死，不可跪而生。粉儿在，你连同唐人笑他们护送虾公子进入密道。我进密道，那你们呢？那山中寨子虽然隐秘，但若我们所有人一起失踪，一定会引发他们怀疑。只要真奇四出，不出1月，葫芦仍然会发现我们的踪迹。结果将是大伙儿都走不脱。但要是我们拼死守城的话，若是守住了，那是最好。即便最后失守葫芦，见我们抵抗的激烈与城同存亡，就未必能想到山中还有漏网之鱼。你们将有很大的机会活下来。特使休再耽搁，快动身吧。我估计或明日或后日，回纥人就会发动真正的攻击了。到了生死须臾的时候，再要不留痕迹的走脱，只怕就没那么容易了。那你们保重。郭师道说的那条密道入口在西北角一个破旧民房里。掀开灶边的草席，木板便露出了一个连马都可以牵进去的大洞。进入地底2丈有余，向着西北方向，地势渐走渐高，走出几10步左右便见到了亮光。如果岁月守不住，在城破之前，我们会发动机关将这屋子推倒，这密道入口就封死了。这么偏僻的地方，胡人也很难搜到这里。走出了4、5里，便到了一处较开阔的地方。我们到城外了，这里已是秋山之中了，有10几个少年儿童等在那里。郭汾的弟弟郭辩、杨毅的弟弟杨卓都在其中，除了众少年以外，还有几个老者。安爷爷，我把张特使送到了，这是安六爷爷。
老者满脸的沟壑，不知是深深的皱纹还是伤疤。好了，我就送你们到这里。你要回去吗？我要和爹爹哥哥他们在一起。如果岁月守住了，我会来通知大家；如果岁月守不住，大唐的男儿宁死不屈，大唐的女儿也不能丢了父兄的脸面。姐姐，我跟你回去。我们也回去。我要去和哥哥在一起。都给我坐下！为什么是你们跟我走，而不是别个？难道还不明白吗？老头子本来也想跟岁月一起去死，可为了你们，还是得活下来。他们也是为了照顾你们才出来的，你们却要冲回去逞英雄送死。你们自己是英雄了，却把大人们都当什么了？你们的责任更重，这里就剩下你们几个成年男子了。在这些少年长成以前，他们要靠你们来保护，还有陌刀横刀的战法，武艺也要靠你们来传授。夏公子，咱们走吧，这里离星火城可还有好长的路呢。他站了起来，虾人才发现他只有一条腿，但这老者撑着拐杖在山路上夜行，也不用人扶，竟然走得比那些少年还快。为什么我心里这么不痛快？自己竟然没勇气要求留下，在这些人面前表现的就像一个逃兵。我不能就这么走了，否则的话，就算这次我能活下来，以后我自己也会看不起自己。姐姐，我好怕，这么黑会不会有鬼？心儿莫哭，有姐姐在，还有仁孝大哥他们在呢，鬼不敢来的。可是姐姐，这里好黑啊！对了，娘给我们准备了灯。他从袋子里摸出一盏石油灯，塞在妹妹手里点亮，成了漆黑山路上的一点小小的光明。安六猛觉得身后亮了起来，吓得跳过来打了那女孩一巴掌。你们干什么？恨葫芦不知道我们的位置吗？那女孩被他打得摔倒在地，石油灯也打翻了，石油洒了一地，在地面烧了起来。唐仁孝和温延海赶紧伸脚急踩，希望没被发现才好。上路。然而那一团火却照得虾人心里一阵明亮，他忽然停住了脚步。你们先走，我回岁月。特使，你不要意气用事，还是快跟我们走吧。如果岁月守不住，那你就算回了岁月也没什么作用的，只会白白送死。未必，你带3个兄弟跟我回去，你带其他兄弟护卫安大叔和这些孩子去星火寨。夏特使，你不要乱来，这是郭令公的命令。我是特使，是钦差，不用听他的命令，跟我来。虾叔叔，我也跟你去。叫我虾大哥，叫什么虾叔叔？我有那么老吗？跟安爷爷到星火寨等我，我一定会回来的，带着你爹爹、你哥还有你姐姐一起回来。胡闹胡闹！这些年轻人真是胡闹！他们4个人回去能干什么？能起什么作用？虾哥哥，你一定要回来啊！我们在星火寨等你。郭汾从密道出来已经有一会了，却还呆呆望着密道的入口发怔，忍不住流泪。莫再看了，如果岁月守住了，我们就能去找他们了。2个女人合力铺上了木板，正要盖上草席，底下却传来了敲打声。是谁？是我。虾公子，你咋又回来了？咋地回来？回来找你啊！都什么时候了，我不和你闹，快回去吧。我也不和你闹，快带我去见你爹。你要见我爹？有什么要事吗？难道你有破敌之计？我觉得你爹爹的思路走错了，虽然形势很危险，但天无绝人之路。我觉得我们现在要想的办法，不是大家跟着城池去死，而是要想办法怎么让更多的人活下来。人才是最重要的，有了人，才有可能守住土地，才有可能恢复被外族侵占的疆域，才有可能创造不可能的奇迹。郭师道他们这时正在商议明天该如何应战，屋子里谁也没想到虾人竟然又折回来了。夏公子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不想做胆小鬼，做逃兵。再说，我不觉得我们这边没一点取胜的机会，所以回来了。可是，郭令公，我心意已决。如果是要劝我去星火寨的话，那就不用再说了。老郭，要不……他毕竟老成，话没说到底。好吧，既然夏特使留意已决，我若再说不行，那可就真是不敬了。来，夏公子，我们正商量着对付葫芦，你也请入座吧。各位，我这次回来也不是一味逞英雄，而是觉得回来也不一定会死。郭令公打仗的事情我不是很懂，可按你分析，我们难道就没有一点机会了？其实以回纥人现在的兵力，我们也还是抵挡得住的。但是从他们这几日的行动看来，我觉得他们也并非一味保守。我和定国推敲了这2日回纥人的行动后，觉得他们很可能是在等待援军。援军？对，他们后面应该还有援军。这2日的战况说激烈倒也激烈，但他们显然还没出全力。回纥人如此拉拉打打，应该是既不给我们喘息的机会，又要我们觉得这座城还守得住。但等到他们援军一到，那时候就要发动雷霆一击，
到那时，我们就算要走也来不及了。这么说来，我们一定要赶在回纥人的援军到达之前将他们打败了。那可真是谈何容易！咱们的兵力本来就不如对方，是靠着这座八角城才维持不败，但也已经相当吃力了。若是出城攻击，那是找死啊！其实对方就算没有援军，我们也未必能长时间守下去了。城内兵力不足是一方面，更致命的是我们的城防也不是很坚牢啊。回纥人可以有援军，但我们也可以有出乎敌人意料的力量。难道特使你这次不是一个人来？大唐已经派出大军要归附西域了吗？没有，大唐没有派出大军，可我觉得我们有一件厉害的武器还没有投入使用，如果运用得当，说不定能起到意想不到的作用。什么武器？郭令公，其实你让我还有那些孩子进入密道的时候，就已经做好和敌人同归于尽的打算了，对吗？是，我是有这等的打算，那也是万不得已。如果是这样，那我倒有个主意，不知道行不行得通，大家一起商量一下。如果行得通，那我们就给回纥人来个玉石俱焚。马斯乌德奉命远距离征伐唐寇，一路追踪6000里至新碎叶城，数千人的部队开到城下。虾仁和郭师道怎样破敌？他们的计策又是什么？狗屎！当初真不该接这活，这伙唐寇很厉害，如果捉到了，将他们变成兵奴，也可以弥补这次攻城的损失了。怎么回事？唐寇是要做垂死挣扎，准备今晚套牢了之后发动敢死反击吗？郭师道这边一群士兵正在杀马宰羊，一群士兵在城墙上涂抹着什么东西。不管他们，守好营帐就是。这会儿唐寇的首领好像是个挺会用兵的人啊，他搞出这些做作，会不会是想要引诱我谨慎保守呢？不管他了，如果被这些小动作就搞得心神恍惚，那才会堕入敌人的圈套。虚色如幕，就在黑暗与宁静将全面占据整个苍穹的时候，地皮忽然微微震动起来。什么声音？是跑马，而且是为数甚多的跑马。就在这时，卡拉西急急来报，那伙唐寇逃了。他们从哪里逃？从北面，跟着又折往西北。当时我们派出去骚扰的骑兵正在南面，他们就忽然从北面跑了出来，人马很多。骚扰的骑兵虽然迅速绕到附近，但黑暗中瞧不清对方有多少人，不敢逼近。上马准备出击。回纥骑兵的动作很迅速，但尚未集结完毕，又传来唐军从南面逃走的消息。南面分兵逃跑，唐寇疯了吗？在兵力居劣势的情况下还分兵，那不是找死吗？从之前的对战来看，对方的将领手段十分老辣，应该不会犯这种让人各个击破的错误。哼，我知道了，这一南一北两伙逃兵，一定是一真一假，真的在逃跑，假的在诱敌。要不我们分兵两处，分别追袭。分兵分你个头！唐寇两路逃跑，很有可能是一真一假，假的人少，是疑兵，甚至可能只是用老弱来诱敌，而真的却是主力。真的那一步一定会在中途设下伏击。那现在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们既不追南边的，也不追北面的，我们攻城。你给我去追赶逃往西北的人群，不用追上厮杀，只要不追丢了就好。其他人跟我攻城去。回纥军轻易攻入城内，发现唐军已撤离。火光之下，马斯乌德见有7、8只羊被绑住了后脚吊起，每头羊下面又放着一面大鼓，羊不断挣扎，2只前脚不住的乱动，自然而然便敲打在鼓面上。我说鼓声怎么这么杂乱？原来是这个。看来这帮唐寇刚才是全部逃走了。好得很。虽然没找到人，但事情的进展却尽在他意料之中。不着急，等天明之后，看看哪一面是疑兵，哪一面是正军。他们要只是精锐脱逃，或许还走得了。既然所有人都带走，里头一定有老弱，走不远的。直方2更，马斯乌德睡不着觉，占了郭师道的府邸后，又搜出了几10坛好酒，验明无毒之后，马斯乌德便拥美人饮美酒，连夜作乐。
一个女奴从大床夹板上抠出来一个东西。主人，你看这是什么？这些堂寇躲在这鸟不拉屎的地方，居然还藏有天魔香。天魔香，那是什么东西？这可是好东西，贵得紧。听说是阿卜杜勒·阿奇木鼓捣出来的，知星罗斯巨兰城那边有卖，其他地方都是转手。不过现在我可不能吸，宝贝儿，今天便宜了你，给你试试。报，我们追往西北的人在路上遇到伏击，10个几10个人，剩下的人逃回来了。没用的东西。不过这样看来，逃往西北的是真主力了。哼，这些堂寇果然设伏恶追，再派100骑追上去。不用跟得太紧，别跟丢了就行。主人，你也吸一点吧，好好玩。那女奴身子摇摇晃晃，既似喝醉又似癫狂，忽然拿出火把烧起东西来，把他赶出去。报，我们派往西北的轻骑又损折了大半，剩下的被赶回来了。又是伏击？不是伏击，是正面冲击。我还以为这些堂寇的首领懂得打仗，原来也是半懂不懂，现在居然跑回来，那不是送死吗？报，堂寇有数百骑兵已经冲了回来，眼下已逼到城北，就在城外了。小心堂寇是要反手围攻。反手围攻？之前他们有城坐镇，还被我们打得连还手之力都没有。现在城池在我们手里呢，他们怎么反手围攻？那是找死！不好了，阿提亚，他在外面乱放火，如今把半座城都给烧着了。胡说什么？他就一个火把，这么一会儿，一间屋子也点不燃，怎么烧得了半座城？连石头都烧了起来。这唐军在用妖法。卡拉西自然不知，唐军在撤出土城之前已用石油涂抹在城中各处，只要有一个火种掉下，整座碎叶城马上就会化作一个熊熊火海。快撤！这里是个陷阱，快撤！只是回纥军的组织也有些乱了，命令还没发出去，北面已传来急报，堂寇从北面进攻，把我们的人逼近城后，忽然射出火箭，那缺口不知怎么的被火箭一射就烧了起来，如今已经变成了一个火坑。虾仁和郭汾站在一张木筏上顺流而下，眼看大火焚城尸横遍野，耳听惨嚎凄厉划破夜空，闻到的都是碎叶城内飘出来的烧焦味道。虾公子，这就是你的玉石巨坟啊！没想到是这等的歪解，不过真的是连石头都烧了起来，人在里面怕是难以活命了吧？既然我们已经决定放弃这座城池，那何不来个废物利用，把那些回纥人引进来，放上一把火，烧他们各半死。这一场大火，真正烧死的回纥人并不占多数，有几百人其实是在混乱中被踩死、误杀，或者被倒塌的建筑压死。二人来到土城中心，眼前的场面连久经战争的郭汾见了都反胃，虾仁更是吐了出来。咱们得赶紧把这里处理好，然后迅速退入星火寨。回纥江开来的援军还有很多吗？可能有1600-700人，不到2000。那就让他们来吧，再好好打一场，看看是汉家男儿了得，还是他们回纥人厉害。这次咱们得以大获全胜，既出于夏特使的奇谋，也是得上天眷顾。这等事情可一不可再。回纥人远来必定全是轻骑，咱们却还拖着这么多的家眷老少，真打起来咱们肯定得吃亏。何况就俘虏供出来的消息，这次来的援军领兵的人叫做萨图克·博格拉，乃是回纥汗族中很厉害的名将，大不好惹。这人很厉害吗？他是回纥大汗阿尔斯兰的弟弟，在丛林以西诸国里，他算是个极厉害的人物。才30多岁就以杀书取城，又从萨曼王朝那里重新夺取了新罗斯，那可是虎口夺牙的大战呐。那咱们可得赶快走，最好把入山道路都打扫一遍，再布下些迷局，让他以为咱们烧城远走了。临走之前，咱们留个纪念吧。2日以后，一支回纥部队缓缓靠近，来到这已被烧成废墟的新碎叶城前。死在这里的回纥军尸体已被唐军一路排开，马斯乌德被放在最前头，就好像展示在那里等着阴间的人来检阅一般。这伙堂寇究竟掌握了多少兵力？本来还以为这次和马斯乌德一起来对付一帮强盗是杀鸡用牛刀，看来这次太小看他们了，还是先回巴剌沙滚，点将增兵，再做打算。博格拉汗，请过来看看这里。我们在哪里，哪里就是华夏；我们在哪里，哪里就是大唐。虾仁，这是汉人里新出的大英雄吗？星火寨位于群山之间，错错落落修建了100间简单的房屋，又依着地势立起栅栏来，可以说是易守难攻。在这个世界，弱者是无法生存的。虽然碎叶已站立了参谋的大功，但是往后的日子总不能单靠聪明就过关斩将吧。因此虾仁不耻下问地向唐军将领请教武艺。
我来试试。练剑在虾仁原有的概念中应该也不是件苦事，看电视里那些射箭的人射得多轻松啊，特别是小说里写的连珠箭发，拉风得不得了。俏皮话说的那么溜，还以为你多厉害呢，却连弓也拉不开。阿变也比你强。妹妹休无礼貌，虾大哥是在沙漠中累脱了身子，先用这把吧。哦，哎呦，谁偷袭我的屁股？好像是我叔叔，快逃！虽然逃了，但后来消息还是传了出去。此后，这片小树林就成了内急禁地。当虾仁练剑的时候，碎叶军民虽然勇敢，但还是不大敢冒菊花被爆的危险。第二天醒来，他觉得2条臂膀都不是自己的了，那种酸楚的感觉直叫人难以忍受。练剑虽苦，但论到体力耗费之大，不如练刀。郭洛先取了一把陌刀来，这是刀吗？这么长，这么大，怎么用啊？虾哥，你走开些，我演给你看看。嗨，这就完了。杨毅似乎看出了他的怀疑。虾哥，你等一下。过了一会，竟找了10位将士来，每个人都拿着一把陌刀，为首的是中年将领安守敬。特使要检阅一下我等的陌刀刀法。陌刀为我大唐军中不传之秘，这些年咱们安西就不万里播迁，文武两道存亡续断，不绝如缕。幸好陌刀刀法没有失传。儿郎们站好了，让特使瞧瞧我们苦练的本事。忽然间明白了大唐为什么能在冷兵器时代纵横无敌。若是有足够的财政支持，骑术弓箭横刀，短短几天，虾仁就觉得自己好像骨头都要被拆掉了。连续几个早上，他都趴在草席上，几乎就不想起来了。虾特使跟我来一下。这套盔甲是当初一位将军留下的，我看特使一直是素衣，万一敌军再来袭，没有盔甲在身，很是危险。如你不嫌弃。虾哥，你太帅了，这盔甲简直是为你贴身打造的一样。怎么了，虾哥？你叹什么息啊？是啊，虾哥的武艺是一日比一日精熟了，这也是好事。只不过他毕竟是特使，是钦差，在军中也是监军，将来再有战事，不杀到最后一人，也轮不到他冲锋陷阵。他武艺练得再精，对我们安西唐军来说也没有太大的作用。对，武艺是要练，不过我也觉得对虾哥来说，更重要的应该是兵法。阿洛，你的意思是说，我现在更迫切的事情是提升我指挥作战的能力了？虾哥，你也不用把这事儿看得太难，指挥打仗嘛，其实就4件事儿：第一，权柄；第二，威信；第三，头脑；第四，经验。虾哥，你4件事前3件都有了，现在只要把经验补足就行了，很简单的。看来我在练习武艺之余，还得系统的读一下兵书。咱们谷中可有《孙子兵法》没有啊？孙子兵法是讲兵略的，反而是战术方面需要加强。战术还有专门讲战术的兵书？有的，恰巧咱们军中就有一部兵法奇书。阿洛，我看你是时候把你家那部《汾阳兵典》呈现给特使大人了。虽然我知道你家把《汾阳兵典》看得比命还重，咱们2家这样的世交，我又是这样的交情，你都不肯借给我。但虾哥是钦差啊，你对他都这么小气吗？《汾阳兵典》那是什么兵书？我怎么没听说过？虾哥当然没听说过了，那可是他们老国家的家传之宝呢，藏得比什么都秘密。这部兵典是当年汾阳王郭老令公晚年时总结一生戎马，尤其是平定安史之乱时大小战役的种种经验，并综合我大唐自开国以来历代用兵实战战例而铸成的一本大书，内中更有胡汉诸族、步骑攻炮、城池攻防、野战阵法等种种图说。可以说，这部兵典乃是集我有唐一代兵法战术之大成。嘿嘿，我现在说多了也没用，等逼得阿洛把书交出来，虾哥你自己看吧。汾阳王郭老令公，莫非郭子仪郭老令公？不错，除了他老人家，还有谁能写出这样一部兵书呢？不是我不给，这本书实是在我爹爹手中，我虽也读过一些，可他也不让我带出门的。虾哥，你面子大，直接问郭伯伯要吧，他肯定得给你。在杨毅的鼓动下，虾仁便来寻郭师道，开门见山的跟他说要借汾阳兵法。我想学习兵法，汾阳兵典能否让我一看？兵法？特使跟我来吧。虾仁心中暗喜，暗想这钦差的身份真是不错。郭师道打开一个5尺长、3尺宽的大箱子，里面整整齐齐地摆放着几10本书页发黄的大部头老书。哪一本是汾阳兵典呢？哪一本？这都是啊，而且是其中一部分。这2箱也是。这么多？不多了。这汾阳兵典包括术武、操令、阵令、御兵、法进、比较、行营、操练、出征、长兵、短兵、盾牌、弓射、拳法、旌旗、手哨、马经、城防、工程、诸胡、天文、地理等，共32门，780小类。不过仍然不够齐全。
许多条目仍需补充。当初郭子仪恭赠了一部给我郭兴公，盼的就是他在这西域之地的经历见闻，可以对这部兵典有所增益。可惜我郭兴公虽对这兵典有所增补，但这书却已经带不回去了。这么多，要想把它们读完，不得读上个几年啊！特使，你从哪里听说我有这部汾阳兵典的？这是杨毅说的。原来是他小子啊！他12岁上听说有这部书，就常常缠着我要了。可我没给他，我越不给他，他就越闹着要。近2年没再闹了，我以为他已经忘记了，没想到却还没惦记着呢。郭老，你为什么不给他读？我给他读了，又有什么作用？可以增强他指挥打仗的能力啊！他现在没看过这书，一样会打仗。特使话说，你要这兵书又有何用啊？因为我想学打仗啊！学打仗？你不已经会了吗？我已经会了。郭师道的话让虾仁觉得这老头是在捧自己。我哪里会打仗？可你不刚刚带领我们打赢了一场胜仗吗？这3箱兵书，老朽是都看过了的，安守敬也都看过，杨定国看过大部分。可马斯无德袭来之际，我们几个都彷徨无措。特使没读过这3箱书，却反而能带领我们突破困境。一场大火将数千俘虏烧杀的片甲不留。既然如此，你还要这兵书何用？那么，郭老，你的意思是我不需要读兵书？那我应该怎么加强我的兵法能耐？我不知道，因为你不是我能够教的人啊。如果由我来教，那么我最多再教出一个郭洛来，或者教出一个杨毅来。可多一个郭洛或者杨毅，对我安西唐军来说又有什么作用？我们现在不缺一个郭洛，也不缺一个杨毅，我们现在缺的是像特使这样的人。我这样的人？对，我们缺的就是你这样的人。我都不知道我身上有什么你们需要的东西啊。你不知道不要紧，但只要你有就行了。从郭师道屋里出来，一路上还在琢磨郭师道的话。杨毅忙跑过来问：怎么样，到手了没有？好像到手了。在哪里？夏哥，你读完也借给我读读吧。东西我好像拿到了，可我自己还不知道是否真的有。夏哥啊，你别给我打禅机了，我不是禅宗的和尚。你有没有拿到书？还是说肯不肯借？就一句话。不是我跟你打机锋，是郭洛他爹在跟我打机锋啊。他对我说，我读过汾阳兵典，在碎叶围城的时候，却不知道该如何走出困境。你没读过汾阳兵典，却已经能够带领大家消灭敌军。既然如此，你还读来干什么？不错，不错，说的真不错。读了的也没法打胜仗，不读的却晓得打胜仗。既如此，这书还读它来干什么？这天早上，虾仁和郭汾出去遛马，此时的虾仁已经能在骏马奔驰时稳稳坐在鞍上了。进步挺快啊，短短几天就能轻松驾驭这匹烈马了。那是师傅教得好。汾二师傅，这个送给你，算是感谢您教我骑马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手表，能看时间。有了这个就不用滴漏了。来，我教你看时间。那这样，现在是10点25分了，也就是上午的4时。郭汾睁着一双大眼睛，只是新奇地看着手表。蓦一抬头，见虾仁脸已靠得极近了，鼻息都快喷到自己脸上了。你干什么？我在数你的睫毛。胆小鬼！这种情形，如果还不动，那就不是男人了。虾仁右手忽地揽住了他的腰，将2人的身体贴得更紧。你说谁是胆小鬼？光天化日的，你敢调戏良家少女？我本来不敢，只是不动手的话，又怕被人说我胆小。看着怀中的可人儿红唇欲滴，这时哪里还管什么光天化日，便低下头去。郭汾却忽然抖起了手中的鞭子。什么人？出来！姐姐，你扭了脚吗？为什么让虾哥哥抱着？臭小子，坏我好事！郭汾轻轻推开自己，走到郭便时，伸手重点敲了一下他的头。小便，这会你不去读书习武，跑这里来干什么？须知一时之计在于晨，小年纪就荒废光阴，等老大了要后悔的。我不是荒废光阴，只是找不到个良家少女来教我骑马。你有事吗？没有的话，我可先走了。正事当然有啊，我在保护我姐姐啊，免得她吃亏，这还不是正事儿。喂，虾哥，别走啊，还有一件不很正的事情，我爹叫我来找你的，说让特使你准备准备，明天我们就出谷，然后摆香案宣读圣旨。宣读圣旨？是啊，外头真奇回来，回纥人好像都退走了。爹爹说我们得想想以后该怎么办了，所以要汇聚军民，开大都护军帐会议，请虾哥你去商议。
糟糕，最近忙着练武，差点把这事给忘了。这圣旨，郭老杨老他们一定是看过了，可还说要摆什么香案接旨，那一定是个比较隆重的仪式了。这圣旨上都是数排繁体字，有点难认，我最好练习练习，免得到时候读错出丑。虾哥，你在看什么啊？我在看圣旨。对了，小便，现在是建中几年了？还是说换年号了？年号，自从我们和长安那边断绝，就不知道朝廷用的是什么年号了。那我们安西都护府和长安隔绝多久了呢？和长安隔绝多久？我们不知道啊，你知道不？我也不知道，也许我老爹记得。那么郭兴公去世多久了？你总知道吧？对了，郭兴公是你爷爷吧？爷爷，不是啊。不是，那是你爷爷的爹爹。我算一下，郭兴公是我爹爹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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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爹爹。我操！你说什么？你爹爹的爹爹的爹爹的爹爹？是啊，当时安西四镇除了驻扎在秋瓷的郭兴公是四镇节度使之外，还有3个镇守使：疏勒镇守使鲁阳公、于田镇守使郑巨公，还有就是我爹爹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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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爹爹燕镇守使杨日佑公了。这2个少年的话，却叫虾仁心里涌起了疑虑与不安，隐隐觉得有什么事情出了大岔子。那岂不是有4、5代人了？如果郭昕是郭师道的第5代祖先，那么这道圣旨岂不就是100年之前就发出来了的？如果说这道圣旨是100年之前下的，那么自己这个使者还怎么假冒得下去？这么明显的漏洞，老郭他们怎么会没想到？虾公子，郭令公有请。好，我就来。使君，我为唐人40余年依旧，我子孙上卓唐府，不知长安念之否？我若不得归唐，我子可归唐府，我孙可归唐府。长安有计掀翻上灵堡啊！将士们、儿郎们，长安派特使来了。自从河西走廊被决断以来，这些滞留在西域的大唐移民就与长安失去了联系，那已经是不知多少年的事情。长安对他们来讲，已经久远的就像一个传说。长安的特使来了，这么说，前些年盛传大唐已经灭亡的消息是假的了？当然是假的。呼噜为了打击我们，无所不用其极，造几个谣言又算得了什么？反正河西走廊断了，他们想怎么说都行。郭令公，请特使上来跟我们说几句吧。对啊，还请特使来给我们宣读圣旨。听说朝廷在圣旨里嘉奖我们了，所有镇守兵将均升7资呢。均升7资，他们连这个都知道，那么老郭、老杨他们是仔细读过圣旨的了。洛儿、卞儿，快摆香案。汾儿，请特使到香案边来，给大家宣读圣旨。虾公子，请。虾仁有些手足无措地走到中央，他手里拿着圣旨，却不知道该说什么。大家，我不是特使。全城忽然静了下来，许多愚直质朴的男儿、妇女怔怔发呆。虾郎，你莫开玩笑了。他们早就知道了。郭师道和杨定国刚刚见到圣旨时，兴奋的血涌上脑，当时也真的就认定了虾仁是长安来的特使。但后来冷静下来，在回碎叶的路上细加琢磨，马上就发现不对。郭昕逝世于100年，长安方面就算派出特使来，也不该是这时候到达，更不可能是像虾仁这样的年轻人。原来是假的啊！我说朝廷怎会派来这么个小伙子来？是啊，而且这人文也不成，武也不成，哪里像什么特使？他连骑马都不会，这家伙不会是胡人派来的奸细吧？其实碎叶的军民也不是特别凶恶，只是期盼了大唐的消息，期盼了100年。大唐已经成了他们支持下去对抗胡虏的精神支柱。虾仁的到来给他们带来了希望，让所有人都惊喜万分。各位听我一言，这位虾郎说他不是特使，我也是现在才听他这么说，心里也是吃惊不已。不过他纵然不是特使，但他也是炎黄子孙，而且我可以肯定，虾郎对我们绝无恶意。旁的不说，就从他不肯独善其身，明明已经进了密道，却还折回碎叶城和我们同生共死，那便已是大仁大义。至于焚烧碎叶，一举覆灭来犯的回纥人，那更是大智大慧。像他这般的人，就算不是特使，亦值得我们尊敬，当得我们信任。是啊，这位虾郎为人很不错的，当日我受伤，还是他替我包扎的。他武艺虽然不咋样，可回纥人来的时候，他可总是冲在前面的。那天要不是他把那回纥狗砍下去，南右间城墙只怕早就失守了。还有，要不是虾郎的计谋，我们这些人现在只怕10有8九都得下阎罗殿了。他一把火烧死了回纥大将，烧灭了回纥大军，怎么可能是胡虏的奸细嘛？你刚才是跟我们开玩笑的，对吗？或许正是看透了这一点，
郭师道才会不顾这件事情中的种种破绽，而有意弄假成真。或许他知道，只要人们愿意相信，那么破绽就不是破绽。我真的不是特使，但是这圣旨却是真的，是大唐下达给郭兴公和安西都护府所有边疆将士的。